嗨，大家好！最近想到说梁思博士听大人配个故事，这个故事充满了潮汕方言个乡味个风趣啊。那以前有一个唔学好个这个不解之敌阿霞，虽然已经成家了，但还是高级油腔憨厚，酿酒如命，谈一点小美小拍，未到伊个爸母两面丢钱，有滴抓又醉酒去闹事，将人拍成重伤。伊也别起到耐唔去，就将这个囝来灭做张九伯啊，死钱给搬过来，绑到后背，这个就叫做张九伯啊。然后呢，就将伊添到后院个大酒缸底边，开上这个大盖，放特别丰富的，冇将伊个心不退。嗨，内心就起到想着单，这个囝就只剩阴气神，因为日后日子又变过又清净，伊个心不靠了到咩？到日子。天花未光，光鬼就落去了。伊捡起扫帚，就单单去后院个扫道，想要团团伊翁究竟看我活到寡无？伊笑惊笑，口口啼啼，认是呾。手提扫帚上天来，想起我翁泪悲哀。转身转时为酒死，死后将酒埋尸骸。大家念得就想要去。掀开个看台，那伊安个死也是活。坐在酒缸底，传来了一样沙沙个食酒声，香气不逼泪悲哀，娘翁如今难化灾。早咩因病头毛尾，明早因病西斗灾。好一个头毛尾个西斗灾，这个酒鬼个酒量确实是过大，一咩就食掉了半斤酒，后边个老婆对视。水平之首潮汕方言的诗，倒也形象生动。伊用极其夸张的修饰手法，甲想象啦，将这个酒鬼刻画到又生动又俏皮，让人口笑不得。你当是咪？